注意听了。好，方正，那个方就是指正方形。那正呢就是摆东西，有可能是摆旗子或是摆人、摆花片，懂不懂？所以方正就摆成正方形的意思啊。那有可能是实心，也有可能是空心哦。啊，你就先不要管，你先把方法先写上去，我待会再慢慢解释。所以记住，最重要的就是每边。正方形的每边摆几个叫每边，懂不懂？所以每边放中间，有了它，你什么东西都可以找出来。所以呢，注意听哦，可以上下左右找了，会不会啦？看黑板啊，急着写什么呢？看这边，来，请问你了，我摆围棋的棋子好了，来摆棋子，来，请问你数一下几个？来，换这个边边。这个边边，5个，啊，每边数都是5个哎，每边数，1、2、3、4、5， 1、2、3、4、5， 1、2、3、4、5， 1、2、3、4、5，每边是不是都一样啊？所以它摆完会是像个正方形，会不会了？那当我问你了，每边是不是都知道了？是不是知道？那我请问你了，那这样子绕一圈呢？总共几个？乱讲。怎么会20？哦，5个。你们怎么算？为什么乘以4？数看嘛，1、2、3、4、5一次了，1、2、3、4、5一次，第二次，1、2、3、4、5数3次，1、2、3、4、5数4次，会不会了？所以每一边分开数，都是5个，对不对？啊，你数4个边边，对不对？可是数完之后，你会发现这2个怎样？重复。这里嘞，啊，所以要怎么办？会不会了？所以要乘4。为什么要乘以4？这个4是哪里？数4个边边，会不会了？那为什么要减4？重复，头尾会重复，懂不懂了？懂哈。所以呢，注意听了，当你数整圈的时候，绕一圈叫整圈，有没有在听啊？绕一圈叫什么？对，或者呢，绕了一圈之后就像包起来了，把东西包在里面了，所以就像一层皮呀。我们这个叫什么？一层。我们的皮是不是怎么形容？是一层皮。会不会？所以又叫做你绕一圈就是整个包起来了嘛，所以要做整层，会不会？好，所以叫整圈或整层，懂不懂啊？所以这时候怎么算？乘4减4，会不会了？数4个边边再扣掉重复，数4个边边再扣掉重复，会不会了？哪里在重复？这里你数完之后，我又从头数完，又数到一次了，会不会了？啊，我数完之后，我数到5，你又接着数1，是不是重复了？懂不懂？所以数4个边边，减掉重复，数4个边边，然后减掉重复。那我请问，如果为三角形呢？乘几个啊？好，5个。好，换数这边。也是5个，换这个边边，也是5个啊，5个啊，要乘3，4边形，正方形，5边形，6边形，会不会了？会了哈，好，这里会了，好，再来，那我问你一件事情好不好？好，刚刚是5个，等我画完啊，如果，那请问你了啊，如果呢是里面都满满的实心呢？那全部几个？这么麻烦。等一下，麻烦你把这个圆圈圈全部想成正方形格子。想成正方形的格子。
啊，以前有没有学过？你们国小2年级不是在数格子吗？啊，这里格子总共多少格？啊，所以呢，会不会了？所以呢，如果是实心的时候呢，很简单，不是，就是什么自己乘自己叫平方。你边边5个啊，这里也5个啊，啊，所以把它想成是什么？再数格子不就好了？会不会了？会不会了？会哈。好，再来，那我再请问你，来看这边，来你看咯，来数一下这里几个？5个对不对？那里面的呢？里面的边边这每一边几个？那我问你，我还要把外面再画一圈包起来嘞？我外面要把它包起来嘞？5个，这里有5个，这里有5个，我这样子有帮你包起来吗？没有啊，所以我要怎么办？很简单嘛，就像我要抱你，我是要把2只手伸出来，对不对？啊，所以我要把你包起来，表示我的边边一定要多2个，所以呢，这里来外面的边边加2，里面的边边减2，会不会了？会还是不会？会哦，来先写上。好了吗？好了。好。好，来，外面再一层，外面再一层，注意看咯，我画一层给你看咯，我画一层给你看咯。好，有没有包起来了？有没有啦？所以我请问你了，我的边边比你多几个？多2个，所以记起来，内外边里面的边边跟外面的边边是差几个？所以内外边，内外边，内外边。啊，那我请问你，那你整层跟我整层比嘞，差几个？每个边都差几个？2个。啊，4个边边，所以总共差8个，所以你自己想去加8，减8。好，我画给你看就知道多2个了。有没有发现了？你看你这个边边多几个？是不是多2个？你3个，我3个，我还多2个啊！哎，你这个下面这个边边是3个，我也3个啊，我还多。啊，你中间呢？你1个我1个，所以我还多2个。啊，你呢？你1个我，你1个我1个，我还多，所以每个边边都多，会不会了？会的话，所以总共是多几个？多8个，记起来是多8个，会不会了？所以会了哈。所以来最重要的3句话记起来。每边最重要，每边放中间，每边一定要放中间，因为中间知道就可以上下左右找了，就可以上下左右找，什么都可以知道了。所以记起来，每边放中间，每边放中间，每边放中间。好，再来，那内外边差，内外边差几个？差2个。好，内外边差2个。内外层呢？内外层差8个。
好，收工。每边放中间，内外边差2个，内外层差8个。每边放中间，每边放中间，每边放中间。会齁，这3句话一定要记起来哦。每边放中间。好，再来，请问你了，这是你家。向东。好，你上学的时候，你向东走5步，然后再向南边走，向南走，向南走2步好了，好了没？不要管数字了，管数字来看这边。你上学的时候是不是这样去走？那你回家的时候怎么走？一样哦。你跟我讲怎么走嘛？你上学的时候是先走5步再走，你回家要先走。所以你发现数字是颠倒，顺序颠倒了。有没有发现？先走5步再走2步上学嘛？回家嘞，再走5步嘛？可是呢，注意看的方向哦，注意看哦，你回家的时候要先南要变成你什么南要变东？你们这只有在用眼睛，没在用脑袋哦。你回家的时候，你2步往哪边走？你刚是往南，现在往北嘛？你刚往东，现在往西，会不会？会不会？你刚刚上学怎么走？向东5步，向南。好，注意看咯，向东5步，接着呢向南2步。那我请问你，那你回家呢？向北2步，向西5步。所以注意看哦，很重要，注意看这边了。你的数字顺序已经颠倒了，有没有？而且走的方向也颠倒了，有没有？那请问你了，你算下来，先做什么事情？乘4，然后呢？先这个数字，先这个4，先这里哦，先这个数字哦。然后来这个数字哦，你在干嘛？那你回去的时候要先算哪个数字？是这个4还是后面这个4？对，你刚刚减啊，你刚刚往南走啊，现在要往北，那个方法走法，那个方法要相反啊，所以你要变成加4，然后呢？对，刚刚乘要变除，会不会了？所以数字顺序要相反，数字要相反了，方法也要改了，懂不懂？懂不懂？懂什么？什么数字要相反？数字的顺序，数字的先后要颠倒，要颠倒了。你刚刚先乘嘛，乘完再扣掉重复的嘛，不要急着写。所以你现在要先算后面的数字，再算前面的数字，而且方法也要改了，就像你这里一样嘛，你先走5步再走，回去了是不是2步先再来5步？刚刚5跟2对不对？先5再2对，现在先2再5，而且方向也要改咯，哪要改成？刚刚你减啊，你刚减现在变加，会不会了？你刚刚乘啊，现在要变除，懂不懂了？所以要变成加4除4，会不会了？写上。好，返回来算，反算的时候要加4，括号，算完再除4，加4除4，加4除4，写上。好了吗？好了哈，来先考位置，先问你位置。来，这里叫什么？最重要，这里绕一圈，整圈，整圈，记起来。这里每边
外层、外边、内层、外边。每一个边边只有一个边边，只有一个边边，每边每边每边，这里外边外面的一个边边，外面的一个边边，这里内边每边实心整层整层，我们讲整层就好了，整层再来外层内层。外层，会了哈，好，再来，所以每个地方你都知道了，来，都写完了吗？这么快？好，等我，这里叫外层，这里叫内层，好，这里叫整层，这里是内边，这里是实心，好，都知道，都知道。那再来就是考方法。来，再来，这里。减2。数4个边边嘛，所以先数4个边边，所以乘4乘4乘4，分开数4个乘4乘4减4，这里。加4除4加4除4，这里。乘4减4，加4除4，乘4减4，加4除4，乘4减4，加4除4，平方。乘4减4，加4除4，会了哈，会了哈，好，全部讲完。来，这里写上。这里还没完，来啊！平方的东西，注意听我讲，平方的东西啊，如果一个边边，来每边摆3个好了，那全部摆完呢，总共有几个？6个。啊，所以平方之后呢，平方之后叫什么数？对，写上。来，平方数有没有背过？有。来，从头开始写。49，好，写上。4 81 100 121 144 169 196 225 256 289 324 361 625，好。好了吗？好。来，我要做题目了。来看第一题，范例1。好，每边旗子数为几个？7个。每边2个字圈起来。以后只要看到每边，马上做一件事情，干嘛？圈起来。不是圈起来啊，我跳回了圈起来。每边对，写上去，圈起来，写上去，放中间。好，刚刚有讲嘛，每边放中间，每边放中间，中间最重要。好，圈起来，把每边2个字圈起来。然后呢？哎呦，你们题目这里圈起来，然后这里写一个等于，就是放中间啦。这样子写，圈起来写上去，每边放中间，放中间，放中间。来，第二题有没有看到每边2个字圈起来，写上去放中间？好，
每边最重要、超级重要的有它上下左右什么都找得出来啦。每边最重要有没有在听？再来翻页，范例2，每边其实数为21个，每边圈起来，写上去放中间。范例3，每边2个圈起来，写上去放中间。范例4，每边2个字圈起来，写上去放中间。好了吗？好了。都写完了。好，再来，所以来看第一题。每边棋子数为7个，每边2个字圈起来，写上去3个字放中间。以后只要看到每边，你就把每边的棋子数个数给它放中间，懂不懂？好，所以7放中间，然后再画上下左右。好，每边放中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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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会不会啦？会吼。啊，再来呢？它是什么？空心的啊，恭喜你了，空心不就没这里，对不对？空心就没有实心啊，所以就不用往上面算啦，会不会了？再来，他问你是什么？棋子的总数，那就是数一圈整乘嘛，所以你只要往下算，所以乘是减4，7、4减4，收工，圈起来。第一题照我的写，我写多少东西你就写多少东西。第二题来画十字，其实应该是画土字啊。好，画土字，再来，开始看了。他给你的东西是什么？36是什么东西？这里，到底哪里？哪里？总数就是全部就是一圈嘛，所以这里36写上去，来，那所以返回去呢？加4除4，来加4等于40除以4等于10，收工。难吗？我会讲太快。陈一成有没有问题？他真的出现了。我跟你讲，我跟他讲过陈一成，是因为我高中同学有个叫，他是陈毅，他是这个，对，那你的毅跟他毅不一样而已，对啊。然后他的英文考卷上面签名字是写这样，陈一成，对。再来。对啊，所以他跟人家打赌都不会输。再来，第2页。安静啦！哦，你们在吵，每一题都默写方法咯，真的好吵哎。再来，第2页，画一个土字。来，画完土字之后，来准备放数字了。每边个数放中间。实心方正棋子数共几个？往上算要21乘21，没背哦。没有背。我441，圈起来，再来。最外层呢？有没有看到层就是绕一圈嘛，所以就是往下算，所以乱讲了。乘4减4，所以等于80，收工。他没有说很多层，这一题没有讲很多层，这个旁边都不用算啦，会不会了？到底会不会啦？来，第3，
画图是有没有很多层？没有，那左右就不用画了，算了，都画了。好，再来，他告诉你625是指哪里？实心放上面。好，那算下来，对，算下来不平方。好，所以算下来就变成不平方了。再来，那最外整层呢？整4减4，所以等于96，收工。到底会不会了？会了。好，范例4。来，每边不知道，实心共几个不知道，最外层总共52，所以最外层在这里52，反算。加4除4啦，所以等于14。好，实心，所以等于196。你有背，所以很快。算完。搞清楚，他是问你每边，看清楚他是给你每边，还是给你实心总共，还是给你整层？懂不懂？懂不懂啦？这题给你什么？还看题目看算式就知道给你哪里啦？给你每边啦，给你哪里？给你实心全部啦，给你什么？最外面整层几个啦？整层总共啦，整层懂不懂？所以给你实心，给你整层，给你每边，会不会了？给你，会不会了？所以放好位置，懂不懂？懂后，好，再来。